这次啊，我们还是聊一聊关于肥料施肥的一个问题啊。有些朋友让我提供一些施肥的配方，好比番茄啊、黄瓜呀、西瓜啊，在每个时期啊，用哪一个配方比较好，然后就会发给他们。发给他们以后呢，就发现啊，这个问题就出来了。你像前两天有一个粉丝发信息说啊，你看我的西瓜用了你这个配方以后，发现长得不好。但同样在我们大棚里面，我们用的这个配方啊，效果挺好的，为什么到他那个地方？配方就不好了。从打起的时候，这个瓜就出现一些很多问题，实际上这一课呢，你的详细聊了以后，你就能发现问题出来了，什么原因呢？这个朋友啊买的水溶肥呢，50含量的，就是按照我们这个配方走的多少钱呢？一袋10公斤，30块钱，10公斤30块钱什么概念呢？相当于1公斤3块钱。然后我就问他，我说你当时你凭什么买这个肥料？他说这个肥料销售商跟我说啊，这个肥料是最划算的，性价比最高的。我说现在尿素多少钱一袋儿？尿素110啊，100斤的。我一百一一呃一百斤的，那么尿素1公斤就喝了多少钱呢？1公斤喝到2块多一点。尿素1公斤都喝到2块多一点了，那么你用的50含量的一个高钾性的一个水溶肥才3块钱。那么你说你这个肥料？能好吗？实际上这就是我们有时候在种植上出现的问题。有时候为什么说我不愿意给我们一些朋友推荐一些配方呢？主要的原因呢，就是农资市场、肥料市场出现很多问题。你按照这个配方你走的情况下，你肥料含量不够就是常说的脱含量比较多。那么你说你会长得好吗？所以说呢，我们种植户以后在购买肥料的时候尤其水溶肥，因为水溶肥它不像那个大田上粮食作物用的那个复合肥那样面积大它这个面积相对是比较小一点所以说在这个市场上这个不合格的特别多脱含量的，是吧？这样的情况下就耽误了我们整个的一季一季的一个不能说绝收吧，那和绝收也差不多因为你的种的瓜没有商品性，你也是卖不出去的。看着有产量，但是也是卖不出去的。所以说，我们以后在购买这个水溶肥的情况下，一定要看清楚厂家各方面的一些问题。